论推墙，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8月24号。我们今天节目首先是看白俄罗斯的局势。白俄罗斯在昨天，也就是当地时间8月23号是星期天，在星期天呢，白俄罗斯人民呢几十万人再次走上街头，反对他们的这个独裁者卢卡申科。也就是白俄罗斯人民这2个多礼拜以来一直在反对他们这个新的独裁者卢卡申科。卢卡申科接掌白俄罗斯的领导权已经26年。在2个礼拜之前，也就是8月9号举行的白俄罗斯这一次新的选举中，他操纵了选举，再一次呢当选他们国家的总统。也就是白俄罗斯这么20多年来一直是在这个独裁者的领导下，那么白俄罗斯人民已经完全无法忍受他们这个独裁者，所以说他们现在走上街头抗议白俄罗斯的这个独裁者。不管受到多大的威胁和打压，但是人民呢是越挫越勇。星期天呢又有几十万人再次走上街头。我们从走上街头里面很多画面都可以看到群众们的那种愤怒，跟独裁者斗争的那种不屈的决心。Я сделал свой выбор, мой голос выкинули в мусорку, и я буду уходить, пока наш президент не уйдет, который уже устал, и ему уже пора, нужна смена власти. Можно посмотреть, сколько пришло людей, и понять, что это далеко не 80%, которые выбрали якобы нашего президента. Нам новые выборы, если только мы пойдем на поводу у них. 那么白俄罗斯的卢卡申科已经很害怕了，他看到这个地面有几百万群众对他反对，他现在已经坐上了直升机，和他的儿子全副武装，穿着防弹衣，拿着 AK-47的这个步枪，然后坐着飞机呢去看望那些还继续效忠他的部队。所以他从直升飞机上下来以后，有几个呢效忠他的卫兵仍然跟着他。你看看，一个总统都要亲自自己拿着枪的这个地步了，你觉得这还是什么总统啊？这个不是专制总统是什么啊？因为他特别害怕他被别人刺杀啊。这些效忠他的士兵，卢卡申科拿什么保证这些效忠他的士兵没有哪一个人会对他突然就打上一梭子呢？所以说，卢卡申科离灭亡已经不是很远，新的一个齐奥塞斯库很快就会诞生。我们呢可以大家一起见证这个历史。白俄罗斯人民之所以对卢卡申科那么痛恨、那么反对，这是他执政这么20多年来他没有兑现跟人民的承诺。而且大家都知道，白俄罗斯是从原来的前苏联帝国里面分裂出来的。那么这个前苏联帝国整个崩溃之后，裂变了很多国家，而这些国家里面，有的国家里面，他们肃清共产主义流毒的这个情况比较好，他们发展的经济也就比较好。如果是他们像白俄罗斯这种仍然有新的专制来替代原来的专制的话，那么基本上这个国家的发展就非常缓慢。作为波罗的海的国家，曾经有过一个抗议独裁者的波罗的海人链，在这个31周年之际，白俄罗斯的几个邻国拉脱维亚、立陶宛、爱沙尼亚、波罗的海的人民，他们再次携手呢，排成一排，组成了自由之路，声援支持白俄罗斯的示威者。可以这样讲，整个前苏联它裂变成很多国家，这些被裂变的这些国家里面，绝大部分来讲，他们带有共产主义的流毒，很多国家呢没有肃清共产主义的流毒，而且呢，他们在过去长期的这个专制统治下，
统治者呢依然是专制的思维，而政治改革如果不彻底的国家呢，那么他们的人民呢仍然流于一种新的被专制体制所统治的这么一种局面。白俄罗斯就是非常典型的这么一个国家，这个国家的人口不算多，但是这个国家里面绝大部分人已经觉醒，他们已经站出来反对他们的这个统治者卢卡申科。那么卢卡申科跟中共的关系是很好的。第一个，卢卡申科他求助于习近平；第二个，他求助于普京。他认为普京会帮他的忙，他认为普京会帮助他来镇压白俄罗斯的这些民众。我觉得普京不会选择这么去做，因为普京现在完全没有必要派出俄罗斯的军队来帮助卢卡申科去镇压白俄罗斯的民众。人民的呼声放在这里，你这个专制者，你到了这一步，你必须向人民投降，接受人民的审判，而不是你现在卢卡申科还能去请求另外一个专制者来帮助你来镇压人民。人民觉醒的步伐是不受你阻挡的，所以卢卡申科，我认为他很快就会步入齐奥塞斯库之路，也就是我们会看到又一个独裁者，类似于像卡扎菲、像萨达姆、像齐奥塞斯库这样的人被人民彻底的埋葬。所以说，看到白俄罗斯人民他们勇敢地走上街头，呈现出那种抗议的海洋，类似于当年我们8964时候对中国政府抗议的那种反抗的那种抗议浪潮的时候，我觉得中国一定会再现这一幕。而这一次人民不会给共产党再有镇压的机会，只要中国民众能够也像人家白俄罗斯民众一样全部走上街头，共产党他就灭亡了。你不要看共产党现在信誓旦旦向国际社会去表现什么人民都是拥护他们的，人民都是支持他们的，其实根本不代表民意。哈佛大学肯尼迪学院有一份调查报告就说，中国政府在中国人民中所享有的支持率和满意度已经超过了93%。那么哈佛大学的这份调查报告，你说它是假的吗？它并不是假，因为这个数据当它发表出来以后，可以讲是震动国际社会。你说这个数据造假吧，其实不是，因为呢，恶党就必然有恶民，可以讲恶党恶民相得益彰，党心民心是一条心的。也就是这个调查它的真实性是存在的，也就是他问了那个老百姓，你拥不拥护共产党？那个老百姓告诉你讲拥护，也就是有90%几的人讲拥护共产党，他这个调查的真实性是存在的。但是它肯定不代表民意，也就是绝对不是老百姓心里面所想。自刀下调查出来的满意度相当高，这不是很正常的吗？哪一个集权政府他们调查的这个民众满意度不是很高吗？中共不过是93%啊！你叫北韩，你叫金正恩去调查，那就是100%。中国的老百姓会拥护你共产党吗？从小到大就没见过一张选票。中共就说人民已经当家做主，从内到外从来没有征求过人民的一次表态。但是中共就说它代表的民意，从上到下，从中南海到乡村，从来没有看过一次公平。但是中共呢说它现在是太平盛世，老百姓从说话到写作没有哪一次不喝茶的。但是中共说中国的老百姓没有哪一个人不享有言论自由。所以说这就是中共罔顾事实颠倒黑白的一个结果。只不过西方有一些高校，有一些机构，有一些学者，有一些政客政治文人为中共去洗地，是因为他们跟中共有勾结的利益。所以说哈佛大学肯尼迪学院才会得出这么一个民意支持共产党支持满意度达到93%的调查结论。而真正的民意在哪里呢？美国这边刚刚宣布要对中共制裁，最近美国曾经说过要禁止所有共产党员进入美国，在美国的共产党员，美国也要对他们进行调查和处理。那么马上网上就出现了一份上海共产党员的名单，这个上海共产党员的名单一共披露了有195万个党员的个人信息，这个信息非常详细啊，从上海所属的党员他们的姓名、住址、党员编号、文化程度、身份证号码、电话号码是一应俱全啊！这份名单的披露完全是上海有内部人员配合美国调查、配合美国制裁所公布到网上去的。那么有很多人不相信，那么大纪元的记者是专门打电话去核实了这个名单上面的一部分党员，结果调查发现信息完全正确。那么也就说明这一份195万名单泄露的这个资料，它的真实性是非常可靠的。美国多家媒体报道，川普政府正在考虑禁止中共党员及其家属入境美国。几天之后，一份上海市全体党员登记名册开始在网上流传。网名为总裁判的爆料人披露，这份名册是中共上海市委员会党产，属于机密党内文件，里面包含了190万党员名单的整套机密档案。文件中详细记录了上海所有现存党员的组织编号、姓名、性别、民族、籍贯、文化程度、身份证号码、家庭住址和联系方式。大纪元记者与阿波罗网站的记者通过拨打文件中部分人员的电话之后证实，
文件中所记录的人员身份信息正确，因此判断这份文件的内容可信度较高。由于这份文件泄露的时间点刚好是美国各大媒体报道川普政府正在考虑要全面禁止中共党员及其家属入境美国之际，外界认为此事说明在中共内部似乎有一股力量正在配合美国对中共党员进行制裁。那么为什么这个在共产党认为是绝对机密的资料，为什么会发到网上去啊？一旦发到网上，就是公布于众，就全天下人都知道吗？那么毫无疑问来讲，美国的情报机构就更掌握了。如果是这样的话，上海是能披露，那么其他省份也能披露，中央的材料也能披露，也就是全国这9000多万党员的资料，最终美国会全部掌握。全部掌握，也就是完全配合了美国对中共党员的制裁。他很轻松就能找到那些党员他们在入境美国对美国撒谎的这些个人信息资料，然后对这个人，美国就可以对他进行签证吊销、冻结资产，把他赶出美国的各种处罚、各种制裁。所以说，美国能掌握，那主要是中共内部有人会把这些机密资料把它出卖掉。那么这些资料出卖，也就这些人绝对不代表共产党所宣布的拥护共产党的那个93%的民众，而恰恰是这个所谓被共产党宣布的拥护他的93%的民众里面，有相当一部分人表面上是拥护共产党，表面上是对共产党的满意，而实际上是把共产党的机密已经把它公布到网上，已经把它发送给美国，已经配合美国对共产党进行制裁，目的就是让共产党早一点灭亡嘛。好，我们来看美国共和党他在本周要举行的共和党的全国代表大会。今天呢，美国共和党呢将会举行连续1周的共和党的代表大会。那么在昨天，也就是8月23号华盛顿时间的礼拜天，川普总统除了他自己召开了记者招待会，同时呢，川普总统他的竞选团队呢也公布了川普总统他第2个任期的施政计划。这个施政计划一共公布了50个目标，而每一条都针对美国现在集成的各种弊端。其中中共的问题呢是独占了一章，有关中共议题的这个标题就是什么？就是结束我们美国对中国的依赖。中国是要为它向全球传染这个武汉瘟疫要负起它全部责任来的。这是川普总统呢，他的竞选阵营呢，在昨天，也就是当地时间华盛顿时间8月23号宣布的川普总统第2个任期的施政纲领。这个施政纲领和民主党拜登喊口号要消灭川普完全不一样的，就是他详细的列出了川普总统在下一个任期将在经济、教育、外交、国防等10大领域施政重点，其中包括了几个重点方面。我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几个重点方面是哪里。第一个就是川普总统承诺在未来10个月里面会创造1000万个工作机会给美国人民，也就是让美国人民要把他的失业率大大的降低，有1000万个工作机会将被川普总统在未来的1年中创造出来。第二个，也就是在2021年底之前，川普总统将会率领美国完全脱离新冠瘟疫，也就是目前给美国导致的这场瘟疫灾害。川普总统决心在明年，就是用1年时间把它彻底铲除，让新冠瘟疫呢从此呢不再扰乱美国。第三个，川普总统宣布继续维持和扩大美国对全球的军事力量和国防能力。这个我想我就不用多解释了，美国一贯是保持他们自己对全球的这种军事能力的。那么第四个，也就是终止对中国的依赖，从中国要撤回100万个制造业的工作机会。这也就是川普总统他明确宣布必须把大量的煤企从中国完全撤出来，而且美国要完全消除过去因为全球化导致的对中国的部分产品的依赖。第五个，联邦政府的合同绝对不允许发包给那些外包给中国公司的这些企业，让他们获得联邦政府的各种合同。这是第五个，也就是针对中国公司他们企图取得美国联邦政府的各种工作合约。第六个就是中国必须要为他自己向全世界输出的这个新冠病毒买单，要为他自己给全世界造成的这一场伤害负责。同时美国绝对要跟中共清算。这是川普总统下一个任期施政纲领里面的主要的核心内容。那么具体的一些细节和条款呢，在本周召开的共和党的民主代表大会上面呢，会不断的有新的信息披露，然后我们会根据所有共和党代表大会里面所传出来的信息呢，我们在做呢跟踪报道。那么根据路透社今天的报道，也就是 TikTok， 也就是抖音啊，抖音已经开始正式的对美国的一个诉讼程序，起诉联邦政府，起诉美国总统川普，因为他们下达了禁止 TikTok 的命令。所以说呢，从抖音起诉美国联邦政府和川普，你就可以看出，这个就跟我昨天在节目里面讲到的，美国有5个华人律师，
他们在美国发起成立了一个美国微信联盟，然后以美国微信联盟为名起诉美国联邦政府和川普总统。这两个行为就是抖音和微信，他们同时起诉美国联邦政府和川普总统的这种做法，可以讲你用脚趾头想都知道背后操纵的人是谁。可以讲抖音就是一个拉助胚。当年大家记不记得内涵弹子被中共封的时候，字节跳动公司出来又是赔礼又是道歉，又是坚决要求按照政府的要求去整改。他们对中国政府封杀他们内涵弹的，他们一个屁都不敢放。但是他们到了美国，由中国政府支持他们，他们就抖起来了。他们今天居然可以去起诉美国政府了，目的不就是把川普的大选搞砸掉吗？他们不把川普的大选搞砸掉，不把川普拉下来，让川普彻底当选不了，他们就不会罢休的。那么你把川普搞毛了，你觉得川普会饶过你吗？可以讲，本来出台了制裁中共高层和香港港府的一部分官员，尤其是通过金融制裁对他们进行打击，只是一个先期的试验。但是你现在把川普搞毛了，川普马上就动用金融手段来打击中共。可以讲，总加速师呢，他总觉得他加的速度不够快，那川普呢就帮你加速，川普就不客气了。也就是昨天，就在星期天，川普也好，财政部长卢武清也好，他们分别都做出了表态，打算把中共完全踢出国际银行的结算体系。川普总统和美国财政部长卢武清，他们都分别在昨天，就是礼拜天，他们给出对中国可以讲叫核威力的打击，也就是金融制裁。他们最终的结局，也就是美国和中国在金融方面彻底脱钩，把中国赶出美元体系。这也就是说，金融战只要一开始以后，中国一旦被美国踢出美国全球的美元结算的 SWIFT 系统的这个结算体系的话，那么中国大陆就等于是委内瑞拉模式了，信用卡就只能是在中国大陆里面自己拥有，任何中国大陆之外的地方信用卡是用不了的。当然了，这个也满足了习近平的所谓内循环，也就是把中国一旦踢出美元结算体系的话，中国跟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美元就不通了，银行就不通了，人家跟你做生意也拿不到钱，或者人家也没办法付钱给你，因为体系不通了嘛。那么不可能人家把人家国家的货币成团的拉给你。中国那时候也只有什么朝鲜啦、伊朗啦、委内瑞拉啦、什么阿富汗啦、索马里啦，这些人还跟中共做一点生意，但是他们国家的货币中共敢要吗？所以中共最终就是自己内循环，那么循环的结果也就是委内瑞拉、津巴布韦这一类了。所以说呢，美国对中国一旦它实施这个金融打击的话，那基本上中共它的金融体系就崩溃了，就是经济就崩溃了。那么美国会不会做到这一步呢？美国有没有可能通过金融打击以后就造成共产党的解体呢？我认为这是在川普第二个任期里面，川普会完成的一个任务。美国呢是肯定始终在考虑的，铲除中共以后，那么中共会留下一个什么局面？这就像我们前面讲到的白俄罗斯。白俄罗斯在前苏联解体以后，他们并没有在他们国家里面肃清共产主义的流毒，那么所以导致了像卢卡申科这样的新的独裁者替代了原来像斯大林这一类的独裁者之后，最终对他们这个白俄罗斯的国家又统治了这么20多年，而且他完全是欺骗了人民。到了今天，他宁愿拿起 AK-47的步枪向人民示威，他也不愿意向人民举手投降。这就是独裁者他们的心理嘛。他们知道，他们一旦崩溃，一定要被人民清算，一定要被人民送上正义的法庭的。那么美国也会考虑，如果中国把共产党铲除以后，中国会变成一个什么局面？很多爱好中国民主的人士，或者很多担心一旦中共垮台以后中国怎么办啊，这一类的问题呢，我觉得我听到的是最多，跟我讨论的最多的最大担心的就是中共现在虽然坏，中共虽然他这个专制集权不好，我们也知道它不好，但是我们没有看到哪一个力量有能力替代中共啊。那么万一中共倒台以后，中国全国大乱，各地分裂，各地军阀统治，然后中国处于一个军阀纷争，然后整个国家国破民亡的状态怎么办啊？很多人有这种担心啊，认为共产党不在，我们就不一定这个国家还能生存下去了。其实很简单，也就是国际社会也好，中国那些爱好民主的人士也好，推动中国国家进步的人士也好，绝对不会让中国再出现一个像苏联它裂变以后，然后导致的俄罗斯的独裁和白俄罗斯的独裁继续的这个状态。所以说呢，我个人和我自己的团队呢，是给美国的政治家、给美国的国务院和美国的决策机构呢，我们是提过多份参考意见的，也就是我们自己认为中国应当怎么去做。那么我简单的在这里把我的思维和大家呢交流一下。其实我认为美国能不能铲除中共，铲除中共后，
中国会不会出现一个新的像俄罗斯普京、像白俄罗斯卢卡申科这一类的新的独裁者？由这种新的独裁者替代原来中共的独裁者怎么办？我觉得美国首先是要做的问题，第一是道义上的问题，就是国际道义上的问题。国际道义，美国应当不用太多的担心，因为中共呢，它是金钱外交，也就是中共在国际上所拉拢的所有支持他的国家，都是中共用金钱收买的。当中共不在，也就是当金钱不能继续收买的时候，这些国家毫无疑问来讲不会再选择中共。倒是呢，美国的一些盟友呢，他们在跟随美国对中共进行解体的过程中呢，他们可能是不是有趁机渔利的想法？这个呢，美国倒是要考虑。也就是美国如果决心解体中共，一定要考虑解体后中共以后整个这个政权的真空应当怎么办。那么解体的方法很多了，大家都知道，美国的军事实力是很强大的。中共你别看他吹他有这个军事实力那个军事实力，中共的将军只有喝茅台玩文工团的本事，中共的士兵只有叠被子跳什么武统台湾的这种舞有本事，他们根本没有作战的能力。中共无论从军事科技、军事管理、人员素质方面，中国和美国的军事实力比差远了去了。美国如果决心通过军事打击来解体中共，那只要美国下了决心，立即就可以办到。这就像当年解体萨达姆、解体卡扎菲一样。那么最重要就是中共解体之后，中国应当怎么办？我觉得应当是像当年对日本那样办，也就是大家知道，当年日本二战以后，当时美国的麦克阿瑟将军是在日本强行的对日本进行了民主转型，也就是不管你日本老百姓你愿意还是不愿意，都必须按照麦克阿瑟的要求，日本是进行强行的民主转型。但是中国呢，因为比日本大，人口也多得多，而且中国呢不像日本，日本只是这么一个岛国，只是在这个岛上面，而中国呢，因为有很多地区，包括香港地区，包括台湾地区，包括中国大陆有新疆、有西藏地区。所以说，我认为一个国际上的一个联盟，也就是由美国、英国、日本这样的国家组成的这么一个三国的国际联盟，对中国进行托管。这个托管时间至少要30年，也就是对中国进行30年的民主托管改造，然后把中国逐步的过渡到民主体制上去。这个托管策略我觉得很重要，因为在这个托管期间，首先是对中国进行去专制化、去中共化的教育。去专制化、去中共化，毫无疑问来讲，首先是语言上面应当使用官方语言，应当使用英语，中文和英文可以并存，那么最多并存这个托管的30年。在这个30年之后，官方语言只可能是英文，民间可以继续使用中文，也就是中英文可以并存，但是官方语言在30年之后必须要达到完全英文的状态。这就是首先去专制化、去中共化。那么为什么要美国、英国和日本来托管呢？而不是法国和德国呢？像德国这种纳粹国家，它根本跟中国就没有任何托管的这个理由。而美国也好，英国也好，他们除了是民主先驱，有现在的民主制度以外，美国是这个国家民主制度保障最重要的一个基础。英国是因为跟香港有这么一个天然的，当年香港曾经是英国的一个殖民地地区，英国和美国能够更好的在中共去专制化、去中共化。日本呢，我觉得日本是因为最了解中国，日本也最接近中国，同时日本有美国在战后对日本进行民主化改造，也仅仅就是30年嘛。日本是40年代，也就是二战之后4、5年以后，美国开始托管，到75年的时候也仅仅30年，日本已经是全球 GDP 第2了嘛，日本已经是先进的、文明的、亚洲第一个跨境发达国家的先进的民主国家了嘛。所以说，美日英对中国进行30年的联合托管，我觉得是最合理的。当然了，实施这个托管方案，除了美英日他们这个国家从整体上来保证中国的这个民主制度按照民主国家的这个步伐一步一步走之外，那么肯定是要有一个具体的托管的团队的。那么这个托管团队毫无疑问来讲由美国筛选，也就是美国应该在全球扶持一个包括西藏人、维吾尔人、香港人、台湾人和中国大陆的一个广泛的大中华地区的一个中国政治团队，以这个中国政治团队精英作为中共解体之后回国重组这个托管事务。只是这个团队的组成，美国要严格筛选，也就是美国要对所有这些流亡海外也好，曾在大陆中的也好，所有的未来的组成的这个托管事务的政治精英团队里面的每一个人，他们本人，美国中央情报局都要给出足够的调查。他们每一个人被美国选中的人都需要提交自上个世纪80年代到现在以来至少30年个人每人的年度的政治报表，也就是你要写清楚你每一年你在政治上你干了哪些事，
你肯定不能有丝毫隐瞒的，因为美国这个名单肯定会公布的，让大家在公示以后，如果有人揭发、有人检举，然后证明你说了假话的话，毫无疑问你会立即被踢出这个团队。如果你欺骗美国，你还可能上美国的法庭。那么在美国完全通过中情局调查，确实保障每一个进入这个精英团队的所有人都完全符合美国的政治利益的要求的时候，这个托管的政治团队就在美国、日本和英国的共同扶持下，然后在中国进行30年的托管。那么这个30年托管里面为什么要含上台湾呢？这主要什么？第一个可以舒缓整个大东华地区，因为中共解体以后所导致的各个地区他们争抢利益，他们各地可能陷入分裂的一种紧张压力。第二个，也就是说对民主化的改造，台湾因为是先驱，要以台湾为模范样板。同时，整个解体后的中国，它同样是像美国这样的一个联邦制的国家，也就是作为联邦政府是应该统一整个大东华地区的统一的外交、统一的国防、统一的军队，也就是保证这个军队应当是国家化，只忠于国家，不忠于任何政党，不忠于任何独裁者。第三个就是这个架构为30年后托管期结束以后，中国进行的民主公投，为这个民主公投铺平道路。这是呢我们呢团队的建议。至于我们这个建议美国政府能不能采纳，或者是愿意听取我们里面其中一部分内容，我相信美国政府在考虑中共解体以后中国未来的政治走向。那么当然了，这个里面我们在建议里面还加上了最重要的一点，也就是最后在美国发起即将对中共解体之前，应当对中共大小官僚、中共的国有资本、中共对海外的所有他的资产，以及中共大小权贵和他们的直系亲属，他们转移到海外的贪腐的这些资金，通通对这些资金要予以冻结，也就是为新的中国未来的民主化政体的这个中国政府为他们提供资金支持。同时也是为中共在2020年因为武汉疫情、武汉瘟疫向全球的输出，给世界上很多国家造成了伤害，必须要对这些人赔偿，应当由中共从他的党产、从中共的大小官僚的、从中共他所控制的所有中共的各种资产里面把这些钱拿出来赔偿给国际受害的国家，同时也为中国未来的一个过渡的政治团体为他们提供足够的重建国家的资金。这个是我呢和我的团队呢一种个人在政治上的想法，这种想法我们已经提供给美国的国务院和美国的上层。那么至于美国能不能采纳，或者是说采纳一部分，或者是他们确实已经有完善的计划，我相信在川普总统连任之后，美国一旦对中国开始实施打击，一定是什么？是所有的方案都已经完全具备了。那么最终我们希望中国是往这个方向去走。因为单纯的把中国解体，把中国完全交给像前苏联那样，由俄罗斯或者是白俄罗斯这样让他们自己去折腾，他们折腾的好，会像台湾一样走入一个台湾的民主化的民主政体，形成一个自由主义的民主灯塔。如果走得不好，就是走入了俄罗斯，走入了白俄罗斯这种一个新的独裁者，去替代了原来中共的老的独裁者。这样的话，中国这么大的国家就不但没有给人类进步带来推动，反而拖了人类进步的后腿。所以说我相信美国一定会有这样的预案，我们也期待到川普总统能够早日连任，然后早一点开展这个计划，把中国早一点推进民主自由的道路。好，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